好，再来看台中这这个染白官兵，除了到台中一中集合之外，也有去一中商圈两间的便利商店，甲一栋购物商场三楼的便所，即卖拢紧急封起来消毒。附近的店家讲，人客是减一大半，才热爱。台中有名一中商圈，街路上是零零清清，业者讲生意真歹做。游客都没有进来了，哎，这样子，啊，少了几层啊？两三层跑不掉，差几百的便当吧？哦，安尼哦。对对对，至少了，至少了。生意个如卖是因为有这么个团结感，官兵来一中商圈的全家甲 seven 两间便利商店，甲一栋商场的三楼便所，造成大家惊吓，包括学生民众拢唔敢来买物件。就是整个商圈的东西都少买一点。游客减少情况，到暗时愈明显。原本应该是人客人，即马无啥人啊。团员讲，确诊个案形状一公布，设计人数直接减一半。五成是应该是差不多，因为我也不是很清楚啊。对啊，啊只是人潮上的话，是应该有差不多掉到一半的。之前还没爆出来就没什么人了，爆出来更没人，你就看嘛，三三两两的。虽然台中市政府在第一时间有紧急封闭商场、甲超市，而且也派人消毒，但是染疫的潘州港的官兵，对一开始传出只有伫一中校园来集合，后来变成也个官兵到相关的行踪，造成民众唔敢集合，生理受到影响。